一棵看似平常的树，为何能成为全营养的食物？几粒种子为何会让浑浊的水变得清澈？它的身上到底还蕴藏着哪些神奇的地方？科技院马上为您讲述。欢迎来到由正大独家冠名的科技院。看节目的同时，您可以参与我们的手机互动，方法是打开微信，选择发现，摇一摇，摇 TV， 参与互动会获得惊喜福利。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种神奇的树，可以说它全身都是宝。它的叶片含有丰富的营养，是食物饲料很好的来源，它的种子还具有净水的作用，它就是辣木。虽然它很神奇，但是在咱们国家，人们对它却是知之甚少。打扰大家几分钟时间。木你听过吗？没有的。辣木是啥玩意儿？辣木金柱。没听过。嗯。从来都没听过。嗯，没听过。辣木是不是我们做那个镰刀呀、铁锹那个杆啊？记者在街上随机采访了很多人，几乎没有人听说过辣木，更别说知道它长什么样、有什么用途了。辣木，没有，没有，好像没有。为了解开这些疑惑，咱们和记者一起去种辣木的园子里看一看。它就是辣木。园子里这一排排、一棵棵种的全是辣木。枝头这一朵朵白色隽永的小花，就是辣木的花朵，晚风中散发着淡淡的花香。一串串像豆角一样垂下来的，正是辣木的果荚。掰开果荚，里面一颗颗像豌豆那么大棕色的果实，就是辣木的种子。辣木虽然是从它的拉丁文名称音译过来的，可是这个名字和它的一个特点很贴切。这块地里头种的全都是辣木树，专家告诉我，它之所以叫辣木，与它的辣味儿有很大的关系。这个树呢，凑近闻也有一股淡淡的辣味儿，我尝尝它。这叶子和杆儿吃起来有点辣味儿，而且越嚼越辣，越嚼越辣。这个呢，就是辣木的树根，他们说就连它也是辣的。哇，闻起来它的辣味儿非常浓郁，我尝尝它。看着这树上最辣的，吃起来有一股芥末的味道，还有点呛。辣木之所以辣，据说它含有一种叫做葡萄糖异硫氰酸盐的物质，这种物质在人们咀嚼的时候会分解产生异硫氰酸酯。简单的说，它其实和人们在吃日本料理的时候蘸的辣根或者芥末那种辛辣味的来源是一样的。辣味并不是辣木的神奇之处，辣木的第一个神奇之处是它的叶片营养全面。它这里边含的无论是维生素也好、钙也好、矿物质也好，还有这个蛋白质也好、纤维素也好啊，包括的一些活性物质、生物碱、生物多酚呐等等，经过我们检测发现，确实它是一个，营养比较全的一个食品。在非洲，很多母亲生了小孩之后缺乏营养，就把辣木呢粉作为那个像奶粉一样的在使用，来补充这个给小孩补充营养，给母亲补充营养。科研人员经过提取分析发现，辣木叶片不光营养全面，
里面一些营养元素的含量也非常高。里边的蛋白质、钙呀、维生素、矿物质，那么它都是其他的植物的啊几倍甚至十几倍之高。叶酸呢，它的含量是菠菜叶的将近13倍之高，还有里边的一些维生素 C， 那么它是橙子里边的7倍，还有维生素 A 啊是胡萝卜里边的4倍。现在我们的生活好了，餐桌上的食物也越来越丰富，大多数人不是营养不良，而是由于营养过剩所带来的一系列问题，比如高血压、高血脂、肥胖。辣木的神奇之处就是能把这些高的指标给降下来，它的不饱和脂肪酸啊能占到80%多，所以说它对我们现在人体的健康啊、血管啊、心血管这块啊，能够降低血脂啊。动物实验和细胞模型上呢，我们也确实也发现了这个辣木呢确实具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降血糖、降血脂和降血压的这么一个功能。辣木的第三个神奇之处是它的种子有净水的作用。先把辣木种子捣碎，这是一杯浑浊的泥水，我们把捣碎的辣木种子放进去，看看会有怎样的变化。不到20分钟，水就变清了。如果这个您觉得还不够神奇，那咱们再换一杯可乐吧。同样也把捣碎的辣木种子倒进可乐中，差不多20分钟左右，这杯可乐也发生了这样神奇的变化。这一粒粒小小的种子，怎么会有如此的能耐呢？它就带的电荷和杂质的电荷正好一正一负，经电荷吸引呢，就形成絮状，把它沉淀下来，水就清洁了。辣木籽啊，它的净化功能特别强，有人检测说是一颗辣木籽啊，可以净化1公斤水。正因为辣木的种子有这样神奇的功效，一些地方用它来净化水质。那个印度的话，他每家每户都有一个小水缸啊，是吧？那个他就用那个辣木种子把那个种皮、种壳应该是种壳剥了以后敲碎，敲碎以后直接放在那个水里面、水缸里面，它就会这个那个水质特别好，啊，喝起来那个哈、啊、口感也挺不错的那个。是一种什么样的口感啊？就是那种回甘，那有个回甘味啊。说到回甘味，其实辣木的种子本身并不是这种味道。我们在街头做了一个小实验，就多嚼色苦、就爱揭秘啊！再嚼一嚼，嚼一嚼，什么味道？什么味道？嚼起来，嚼起来什么味道？告诉我，硬硬的，苦苦的，然后我真的都不好吃，我也吐不出来。发涩发苦，嚼，辣木籽吃起来是苦涩的，可是吃完以后再喝水，就会发生神奇的变化。好甜，哇，跟糖水一样。这还是你刚刚喝那杯水是吧？啊，对。你前面不是说它没味道是不是？可能是种子的原因吧，这个种子。这水是甜的，就是这个普通的矿泉水儿，不是吧？真的是普通的矿泉水儿，但是确实是甜的，是吗？还甜吗？放了好多好多糖那种感觉，太神奇了。吃完辣木种子再喝水，嘴里就会有甘甜的味道。辣木的种子不光能够净水，还有很多神奇的功用。它的含油量也比较高。油用啊，包括润滑油，高级润滑油，包括飞机上，包括非常灵敏的机械的润滑，它的油啊保香能力很强，哎，所以在化妆品上面也是很好的。这么神奇的辣木并不是我国土生土长的，原产于热带，来自于印度。
辣木原产于喜马拉雅山脉南麓和印度西北部，已经有2000多年的种植历史了。在这些地方，它能够长到10多米高，每年开一两次花，在一些气候湿润的地区，甚至能够常年开花。在它的原产国印度，人们对它的应用已经有上千年的历史了。阿育吠陀这是一，在作为印度来讲起来是这个药典，大概1700多年历史，就是有文字记载的。利用辣木既有药用价值又有食用价值，它的疗效按照那本书里面记载的话，它说有300多种。在我国，人们对它认识的比较晚，最早是作为一种观赏性植物引进的。最早是那个上个世纪初，外国的一些传教士到中国来传教，在传教的时候呢，哎，看到这个树长得挺好，在东南亚呀，在印度那边就带了几棵来，作为一种新的这个观赏树种。20世纪60年代引种到云南的辣木，现在还有几棵老树依然保留在云南省热带作物科学研究所的园子里。对，我听说咱们这边有最早引进的那个辣木树，它在什么地方呀？那这个就是最早引进的辣木树啊。这个咱们最早引进的。对，这个是60年代那个我们的老科研人员从缅甸那边引过来的。当时的话，那个荷兰专家就从这经过。就刚好被风吹倒以后，那个工人在这清垃圾的时候，就说这个辣木，这是辣木。他说这个辣木是好东西啊，秦山是宝啊，都可以用。所以这个科办主任的话就回办公室以后，就马上就查，上网查了以后，在印度那边利用历史已经很长了。当时2002年我们就开始对辣木的话深入的研究，发现其实是打开了我们研究辣木、做辣木事业的这一个开端，相当于对。对。直到2012年，辣木叶作为食品才得到国家相关部门的认可。2012年，那个卫生部批准它为新自然食品之后呢，这样的话才能作为正式的食品商品在市场上流通。一些热带地区，像广东、云南、广西，辣木的种植面积也在逐渐扩大。2014年7月份，就是习总书记当时这个第二次访问古巴，习主席去了以后，当国礼向他赠送辣木种子，表示友好，所以说这个辣木就成了中古友谊的一个象征。当时作为国礼的辣木，一下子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国内的一些科研院校也逐渐成立了专门的辣木研究所。对它的育种、栽培、功用进行全方位的分析研究。辣木在我的心目当中，它就是一个可以吃、可以看、可以用的一个全能作物。2014年，以云南农业大学为代表的研究团队，完成了世界上第一个辣木基因组的破译工作。整个的基因组这一块的解析呢，那可以说在辣木的基础研究领域里边，它奠定了一个非常一个坚实的一个基础，为将来的整个的辣木的品种的选育啊这一块呢具有非常重大的作用。经过多年研究，他们还发现，虽然辣木叶片中各种营养元素的含量高，但是这些营养元素一些是人体没法直接吸收的。云南农业大学田阳他们的研究团队一直在寻求这方面的突破。我们就是说利用了微生物的发酵工程技术，那么我们使辣木里边的不溶性的钙，那么转化成完全可以人体吸收的水溶性的钙。田阳他们的团队还在进行一系列的研究，他们要把辣木中的营养成分都单独的分离出来，再进行精深加工，这样可以有的放矢，人们的身体缺什么就补充什么。
在它的原产国印度、东南亚一带，辣木已经成为他们餐桌上常见的蔬菜。我们去那个牧行家，他就用那个果荚，果荚切成条，把那个纤维撕了以后，他就切成条，一小段一小段的，然后就炖那个羊肉啊，炖鸡肉啊。最常用的吃法呢，是把它打成粉和咖喱粉在一起。辣木在印度的话，它那个就像我们国内吃青菜白菜很普遍的，因为每家每户房前屋后都有种几棵辣木。在我国一些种辣木的地方，人们根据自己的饮食习惯，找到了一些独特的做法。像在云南一些地方，人们不光种辣木，也很喜欢吃。做辣木面条，蒸辣木馒头，给那个炒鸡蛋吃，还比较香呢。辣木茶，还有辣木刚刚切成片，泡酒喝，泡酒喝也比较好喝，还清一个清甜味。用来做菜的辣木，要的是枝头翠绿的嫩梢，一根根脆生生的，轻轻一掐就断了。没有，要紧，你们去。新鲜的辣木嫩梢在滚烫的水里头翻煮几下，捞上来浇上料汁，一道凉菜就出来了。喜欢荤腥的人可以将切成条的辣木和肉片那么一炒，翠绿的颜色看起来就很诱人。辣木生的时候，叶子和杆都有些淡淡的辣味，一旦加工熟，辣味反倒消失了。专家提醒啊，用辣木做菜的时候一定要把它煮熟了，否则有些人吃了会有腹泻的反应。我们发现是一种这个能够促进肠蠕动的这个微生物的增加，所以这个增加呢，就让肠的这个蠕动增加之后呢，就可能会容易产生腹泻。至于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些机理，说为什么能产生腹泻呢？目前也在进一步研究当中。据专家推测，辣木里导致腹泻的某种元素能被高温破坏一部分，所以经过高温烹煮以后，吃了就不容易导致腹泻了。除了用嫩梢做菜，那些老熟的叶片，一部分人们用来做茶。做茶的叶子对生长时间有严格的要求，长了3个月左右的叶子是最好的。3个月时间，基本上这个叶片那个营养积累，它就达到我们所要求的这个就是我们平常测的那个数值了，就是维 C 啊或者其他的一些蛋白质含量，就是达到最好的一个状态。在采摘的时候，那些熟练的工人那么打眼一看，通过叶片的颜色就能够判断出长没长够时间。像这样一个就是说，颜色比较深绿的，达到我们这个就是说。采摘的这个标准，这样的话，这样的颜色的话，它就属于淡绿色的。淡绿色的话，它有生长周期比较短，生长周期比较短的话，它那个营养积累是不到的。所以我们一般采摘的时候是采摘那个深绿色的，这个淡绿色的暂时不采摘。辣木叶儿做茶和绿茶的制作工艺有些相似，经过杀青、揉捻、干燥这些工艺，辣木茶就制成了。和绿茶的清香淡雅相比，辣木茶的味道更加质朴醇厚。喝辣木茶是另一种体验，另一种味道。辣木叶一部分用来做茶，还有一部分加工成辣木叶粉。刚摘下的叶子在加工成辣木叶粉之前，有一道工序非常重要，
那就是晾晒。因为那个辣木的话，它那个营养比较充足，水分比较重，微生物活动比较频繁，然后中间的话容易就是产生就是发热，然后产生一个变黄的这样一个过程，这样的话就影响我们的整个商品的一个价值。哥，咱们常人想啊，在太阳下曝晒应该是最快最省事儿的干燥方法，但是专家说恰恰不能这么做。我们都知道太阳光直射以后，那个就是对于我们那个整个叶片的一个就是叶绿素的丢失，从表面上看是就非常严重，就是一下就丢失了。但是同时的话带来一个不好的因素，就是里面的营养成分在紫外线照射下，它很多活性或者成分就不能得到很好的保留，所以我们不建议在太阳底下曝晒。辣木叶的干燥，他们用的是阴干的方法，搭起了这么一个遮阳棚，四面都通风，让叶片自然干燥。一般情况下，就撒在那以后挂上，差不多三四天以后，叶片那个水分丢失以后，它同样能够保持一个颜色不变。就这么个小小的遮阴棚，也有他们的创造在里面。他们分上下两层，拉上绳，将带着茎杆摘来的辣木叶挂在上面，三四天，叶片就自然脱落了。那些没掉下来的，工人用手轻轻一甩，就全落下来了。干燥的叶子会掉到地上这层薄膜上，上面的辣木叶也要经常的搅拌，这样它们才能够干燥得更加均匀些。一些规模大的企业直接用机器烘干辣木叶，放上去没几分钟就干燥了，更加省时省力。干燥以后的辣木叶就可以加工成叶粉，用它做晶片，或者添加在面粉里面加工成面条。辣木叶营养丰富，在国外会拿它做饲料用。一般30%-40%的比例啊，添加到饲料里面，牛奶或者是肉牛肉甚至猪肉，可以提高产量20%-30%。现在我国有一些科研机构也在做这方面的研究，把辣木叶粉添加进饲料里面，让动物们也能够享受到它。您没想到吧，就这么一棵看上去其貌不扬的辣木，它的身上竟然蕴藏着这么多神奇的功能。这是一个非常有前景的一个东西，下一步的话我们准备建一些院士工作站呢，通过一些进一步深入的研究，就是用科技创新来带动产业发展。在我国，辣木的研究才刚刚起步，它还有很多神奇的地方等待着我们的科研人员去挖掘、去探索。这么神奇的辣木，到底该如何管理？怎样让它高产呢？欢迎您明天继续关注。好了，如果您想获得今天节目的相关信息，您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联系方式获取。感谢您关注由正大独家冠名的科技院，咱们下期节目再见。好好的树为什么要下狠手剪？一口煮沸的大锅里面究竟藏着什么玄机，竟然能把害虫给消灭了？辣木高产到底有哪些高招妙招？科技院下期讲述。